我记得你。 这里很好，很安静。白天也能做柔软体操，不会被人看见。需要记住的事情不多。采药是什么来着？ 没事，不会有问题的，因为Qiqi很厉害。你好，啊，是你，我记得你。聊天，跟你聊天。 是一件很舒服的事情，但是会忘记聊天的内容，会忘记声音的语调，会忘记开心的感觉，会忘记天天都来。 那我天天都会是开心的。嗯，琪琪要笑一个。啊，因为有你在我身边。